云舒妹妹，这是奶奶亲手写的上联，让我们小辈一人写半阙下联给奶奶贺寿。我们都写过了，现在到你了。楚家，奶奶寿宴，这是20年前的楚曼千，我重生了。妈，不要丢下我。云舒，是妈妈没有，才能留住我的。现在还要抛下哟，弟妹在楚家被搓磨这么些年，还能坚持到现在，真是不容易。皇曼弟，这勾引我爸的贱货！云舒妹妹，你别生气嘛，是小叔，他知道你和沈娘快要死了，让我和我妈来送你们一程。这样的话，小叔和楚家都是我和我妈的。妈妈，上一世我和我妈也是在奶奶寿宴当天被接回来。妈妈性子淡薄，不争不抢，才让死了丈夫的毛曼丽和楚曼千有可乘之机，不但勾搭我爸，还逼死我和我妈。现在一切重来，我一定要比楚曼千在楚家更受欢迎，才能避免悲剧重演。妹妹，你是对不出下联吗？从小养在外边，的确处处不如大方的楚曼千。就是这样，前世妈妈不让我出风头，所以对联我没有接，间接导致奶奶对我失望，对楚曼千更看好。而想要在楚家立足，就先要得到奶奶的喜欢。谁说我对不出下联？这半阙上联是奶奶出的，既然大家已经对过了，那我就另写一副给奶奶贺寿吧。满庭堂天贺寿，宣徽满室不辞恩，康荣荣享。这孩子文采不错。云舒妹妹，奶奶平时最讨厌故意卖弄的人了，你如今又另写一副对联，是想让大伙儿都知道奶奶的文采不如你吗？云舒不是这个意思，弟妹啊，云舒不是这个意思，那又是哪个意思？云舒是奶奶的孙女，有奶奶的血脉传承，所以云舒才能写出这样的对联，是吧，奶奶？奶奶，你看我说的对不对呀？我掌管楚家几十年，严肃惯了，这所有人都惧我怕我，不肯跟我亲近。这孩子倒是和别人不一样。没规矩，这里是楚家，高门大户，满堂宾客接待，你趴在老夫人怀里像什么样子？赶紧给我下来！我看没规矩的是你。妈，我宾客都到了，你不在这招待宾客，还愣着干什么？是。云舒是个好孩子，你教得很好。可惜你爸爸不在了，你爸爸要见到你现在这样，一定是高兴坏了。上一世
奶奶寿宴前1个月，楚文成出国谈生意，发生空难，所有人都以为他死了，奶奶也为此伤心了很久。奶奶，我听人说爸爸的飞机出事了。可是爸爸昨天晚上还在梦里跟我说，他今天会回来给您过寿的。云舒，你可真是个好孩子，会宽奶奶的心，小嘴真甜。奶奶，云舒没有哄奶奶，是真的。奶奶，您相信我。奶奶信，奶奶信哦。老夫人，什么事儿啊？慌慌张张，成何体统？二少爷回来了。什么？二少爷回来了，就在前厅等着呢。文成回来了。云舒，跟奶奶去看你爸爸去。奶奶现在是喜欢我，可等下见到楚文成，他3两句话就能让奶奶偏心楚曼千和王曼丽。也就是从这一刻开始，妈妈的悲剧就开始了。二嫂，文成，啊，儿子不孝，让您担心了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啊！好孩子，你说爸爸会回来，这爸爸就回来了。你可真是奶奶的福星，是楚家的福星啊！文成，这是你的女儿文舒。哎，文舒，来，快叫爸爸。不用了，妈，嫂子和曼前呢？爸爸，文成，你总算回来了。还是和上一世一样，无视我和妈妈的存在。回来第一件事就是先问楚梦谦和王曼丽。爸爸，你总算回来了，我、妈妈、奶奶都很想你，有好几次妈妈晚上都哭醒了。委屈你们了。你回来就好。上一世楚曼谦和王曼丽没有出来迎接楚文成，这一世反而出来了。难道楚曼谦也重生了？这楚家二少爷可真是善良仁孝。听说他大哥去世之后，楚家老夫人几次想让王曼丽跟楚曼谦搬出去，都被他给拦下了。他当然不舍得王曼丽和楚曼谦搬出去，他还指望楚曼谦拜师，为他拉拢人脉呢。外边太冷了，咱回屋说去。妈，我正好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书画大师方修齐啊，又收徒了。哦，这的确是个好消息啊！那咱得好好商量商量。走。云舒，我们走。妈妈，你跟奶奶先去，妈妈跟着呢。这方大师收徒是怎么一回事？妈，方大师啊，准备收赵家小孙女为徒。哎，据小道消息称，他准备在明天的拜师宴上说最后关门弟子。妈，你是知道的，这些年啊，这楚家和赵家一直都是齐头并进，互相牵制。这要是让赵家登上方大师那条船，咱们以后处处都要受赵家的限制了。这方修齐在书画界是顶级存在啊，他身后的方家势力是不容小觑。上一世赵家搭上方家这条线后，开始处处压楚家，如果不是奶奶请娘家帮忙，几乎要被赵家吞吃殆尽。云舒，今天寿宴上你写的一笔好字，你学过绘画吗？妈妈教过一点。那你想不想跟奶奶去参加方大师的拜师宴？
文成，妈，你们要是没别的事儿，我就先带曼千回去了。哎，等等，妈，我不打算带楚云舒去，他从小从乡里长大，怕去了给楚家丢面子，所以明天的拜师宴，我准备带曼千去。谢谢二爸，我一定会让方大师收我为徒，不给二爸丢脸。方修齐对楚家至关重要，如果我能让他和楚家建联，对楚家来说是天大的好事。奶奶，爸爸是不是不喜欢云舒呀？云舒，怎么能这样说呢？奶奶喜欢你，爸爸也肯定喜欢你。文成，你怎么能这样说话呢？云舒是你的亲生孩子，他年龄这么小，你怎么当着他面说这些事呢？好吧，要不我还是不去了吧，奶奶都不高兴了。妈，正因为云舒是我的孩子，所以我不能太偏爱他。大哥去世的早，曼千和嫂子就没人照顾，我对他们好点，难道不是应该的吗？又是这套说辞，上一世他就是用这套说辞骗奶奶和妈妈。其实王曼丽嫁给大伯前，他们两个就在一起过。云舒，曼千是你姐姐，你应该懂得尊重。楚家讲究的是同气连枝，手足间应该互相友爱。明天的拜师宴叫曼千去。接下来就该说你一切要学你姐姐。这一切都要多学学你姐姐。下一句你应该会说，你大伯去世的早，你姐姐没父亲疼爱，家里应该多偏爱她一些。你大伯去世的早，你姐姐就没父亲疼爱，家里就应该多偏爱她一些。是啊，弟妹，反正都是为了楚家好，这次就让曼千去吧，下次再让云舒去啊。奶奶，可是云舒真的很想去，您能帮云舒向爸爸求求情吗？楚云舒，你是怎么回事？听不懂我说话还是什么？文成，云舒是你的女儿，你对我如何我都不计较，但她既然想去，你闭嘴！你一点规矩都没有了，没人教过你，在楚家，男人说话的时候，女人就应该闭嘴。我在教小孩子，你要是再插嘴的话，就给我去祠堂跪着。文成，你大哥去世的早，你帮助曼千母女俩，我也不说什么，但你也不能这样偏心呐。妈，曼千是大哥唯一的血脉了。再说了，我这也是为了楚家好啊。你明明觉得楚曼千是你的孩子吧？云舒，你告诉奶奶，奶奶要是不带你去拜师宴，你是不是会不高兴？那你告诉奶奶，为什么想去拜师宴呢？因为妈妈之前跟我讲过，方大师是最厉害的说话大师。奶奶刚才也说过了，方大师家非常有实力，如果云舒拜他为师，就可以让他常来楚家，这样就可以帮助奶奶和爸爸了。这孩子这么小年纪就知道为家族着想。萧月兰，你看把云舒教成什么样子了，一点都不懂礼貌。你闭嘴！妈，你不是要带曼千去参加拜师宴呢？那你带去好了，我呀要带着小云舒去参加拜师宴了。谢谢奶奶。楚云舒，你敢跟我抢风头，你等着。婆婆的不好看，这样就好了。这里的一砖一瓦可都是您的心血，谁家小姑娘在这里乱涂乱画？我去赶她走。等等，让她画完。漂亮多了。哎呀，奶奶该着急了。
这孩子真有灵气啊！快去查到是谁家孩子，我是要做光明的弟子。是。奶奶，哎呦，这是跑哪玩去了？可是小着呢。奶奶，我刚刚看到有条路破了，在上面画了画。出门在外，不像在家里，一切都要跟你姐姐学，知理懂理，别给楚家丢了面子。不管你在哪画的，马上给我去擦掉。哎呦，这方家是大户人家，还没有到跟一个小孩子计较这一步。啊，今天拜师宴，方大师不仅会收赵家小姐，还要再多收一个。要是把所有小孩都叫上去，他不听规矩乱跑怎么办？哎呦，云叔啊，有福气，咱们这次错过了，还有下次呢。怎么回事？都到点了呀，方大师怎么还没来？是啊，哎，来了，快看，那位就是方大师的助理呀。大家安静一下。想必各位都已经听说了，除了赵家小姐，方大师这次还会在现场再挑一个孩子收徒。这里是今天的题目，请各位小辈都来看一下。咦，这不是我刚才画的那幅画吗？这里是今天的题目，请各位小辈都来看一下。这可是千载难逢的机会啊！我要去告诉本家，把家里最有天赋的孩子带来。王谦，以你的能力，一定会得到方大师的赏识的。凭我上辈子的经验，碾压这群小孩，还不是手到擒来？大家都安静一下。这幅画就是先生为此次考核准备的主题，请大家一定要遵循主题。没想到一时兴起的涂鸦之作，居然引起了方修齐的注意。既然如此，那我接下来做什么都会事半功倍。大家有1炷香的时间，现在开始。那女孩谁呀？怎么不动啊？我刚才看见啊，她在楚老夫人的身边，估计就是刚从乡下被认回来的那个。哼，怪不得，估计啊是没有见过大场面，被吓呆了吧？是啊，方修齐是山水大师，包括楚曼谦在内的5个孩子画的都是山水。云舒只要投其所好，一定没问题。现在时间已经过半，请大家注意时间。妹妹，你要是害怕，就别上台。你现在上来了，被吓成这样，连笔都不敢碰，这不是给我们楚家丢人吗？画倒是不错，就是性格不太好，对自己妹妹这么刻薄。我可没被吓到，我刚才呢只是在想，现在可以画了。这孩子怎么回事？方修齐最讨厌人画瞎。妹妹，你怎么能画瞎呢？字画界谁不知道，方大师最讨厌画瞎的人了。你这是在故意挑衅方大师？你要把楚家的脸都给丢尽了吗？
听说方大师之前收了位非常得意的弟子，就因为炼化时画了幅瞎，所以被逐出师门了。方大师可是脾气过得很呐，这次出家恐怕要被当众嘲讽了。你干嘛？这是我的画，是方大师没来之前，赶紧把这幅画毁掉，要不然二爸和奶奶都要被你害惨了。妈，满谦说的没错，趁方大师没来之前，赶紧毁了他。奶奶，玉书，这次你爸爸和曼青做的是对的，不能奶奶喜欢你宠了你就出家立就不顾了。来，把画啊快给你爸爸。可是奶奶，这画奶奶给你先保存着，等回到家之后再给你，好不好？把画拿过来。爸爸，你先把它还给我，我是因为想帮楚家和奶奶才画的，你们相信我，方大师看到一定会很喜欢的。拿过来。方大师到。这幅画谁画的？老师，起来吧。方大师这么年轻啊？方大师不经常露面，难道就是因为长得过于俊俏，怕被人议论？肤浅，方大师的实力岂是皮囊能掩盖的？我再问一遍，这是谁画的？不是，是我妹妹楚云舒。她年龄小，没见过世面。其实大家都告诉她让她画山水画了，可她非不听，非要画虾。赶紧给方大师道歉。老夫人，这是楚家新接回来的小千金画的吗？方大师，我家小贝自幼生长在乡下，不懂规矩，如果冲撞了你，老身我在此代他给您赔个不是。道歉。方大师，人人都说您最厌恶画大虾，就连您最得意的学生，就画了一笔就被逐出师门。是要道歉，不过应该道歉的是我。这样的天才，我怎么没有早早的发现？小朋友，你愿不愿意做我的关门弟子？要问我奶奶。方大师，您这是外人都传我燕人画虾，那是因为我的师傅就是画虾的，我终其一生也没有领悟到他老人家画虾的真谛，所以我只画山水。至于我那些徒弟，他们的水平更是不如我师傅的万分之一。但这孩子不一样，他的笔法里有我师傅的神意，所以我无论如何也要收他。这小丫头居然这么厉害！楚老夫人，您这孙女年纪轻轻就能得到方大师这番夸赞，将来在书画界一定会闯出一番名堂。妹妹，你这画是画的不错，但不符合大师给的主题呀。奶奶最讨厌家里人干一些卖弄的事，楚云舒用这样的旁门左道博眼球，只要我点出来，奶奶肯定会厌弃他。奶奶，您从小教我们要恪谨守礼，不能在外面失了分寸。可是妹妹还为了一时的风头，就以这种手段哗众取宠，还不符方大师给出的主题，这不是丢我们楚家的脸吗？要守礼，是因为担心会影响楚家的声誉，实际上还是为家族的利益服务。只要我做的事能为楚家带来利益，那……楚大小姐，这话不妥。绘画一道讲究灵气天赋，可比墨守成规重要多了。稳了。方大师说的对，这小姑娘这么有天赋，楚老夫人真是好福气呢。楚先生，您家有这么一个女儿，将来你们楚家的声望一定会更上一层楼啊！就算你们再怎么夸她，按奶奶不喜欢张扬的性格，楚云舒也绝对讨好不了。奶奶，您别怪妹妹，她年龄小，从小又在乡下长大，自然行为放肆。等咱们回去了，没有外人了，再慢慢教育她。
云舒，你过来。奶奶肯定要训他，这下有好戏看。奶奶，云舒只是想着奶奶平时总为家里的事操劳，所以云舒想画一幅好看的画送给奶奶，让奶奶开心。奶奶，您别怪妹妹，她没受过楚家的正规教育，自然不知道拜师这种是多大的事儿，才会说出这种乱话。谁说我要怪玉书的？玉书有这份孝心是非常珍贵的，倒是你身为姐姐，不仅不为妹妹的成就感到高兴，反而冷嘲热讽的，这就是你学会的克己守礼。明明奶奶以前最讨厌哗众取宠的行为，现在楚云舒这个野丫头干了，她却当众训斥我，真是偏心。妈，曼倩也是关心妹妹，没别的意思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云舒的话是挺新奇的啊。不过方大师拿出来的佳作，那真的是灵韵十足啊！要我说，能画出这样的画，那真的是具有灵气天赋的人呐！爸爸，其实那幅画就是我画的呀。刚才我在院子里看到有个地方破损了，所以就想画幅画遮掩一下。你别胡说，那是方大师拿出来选图主题的画，怎么可能是你画的？那肯定是方大师自己的作品了。楚先生，这你可猜错了，那画确实不是我画的。那画是在宴会之前，我在院中的路面上看到的。当时我只看到一个小孩的背影，没有看清楚是谁。想不到是你这个小家伙。云舒小朋友，我看到那幅画的时候，就想收那个人做关门弟子。现在再问你一次，你可愿意？愿意。乖孩子。弟子赵念熙愿拜方先生为师，潜心研学，不负师恩。弟子楚云舒愿拜方先生为师，潜心研学，不负师恩。好熟悉的味道，这是药茶，谁给你准备的？是的，老师，这药茶是我妈妈给我准备的。妈妈说喝了它可以补气培元，少生病，所以云舒想把它分享给老师，让老师也健健康康。嘴上说的好听，我看你就嫌这药茶苦，想趁机少喝点吧。小滑头。好了，继续吧。下面开始拜师礼，一拜老师教我学习，拜；二拜老师教我做人，拜；三拜老师伴我成长，拜。请老师回礼，礼成。拜师后会有长辈赐礼，你赵师姐的礼物我已经提前给了。云舒，你有什么想要的？云舒喜欢好吃的，也喜欢好玩的，但是老师，别人都说你很厉害，那你能不能帮帮奶奶？奶奶每天要操心家里的生意，很晚才能睡。如果老师想送云舒礼物的话，那云舒想要奶奶更多休息的时间。云舒，乖孩子，你放心，既然收你为徒，你家的生意老师自然会多多照顾。小小年纪就会为家族打算，还这么懂事孝顺，可比只会在外人面前争来争去，把家族矛盾闹到台面上的强多了。
奶奶，我以后就有老师了，以后的老师还能帮忙照顾家里的生意。你看我是不是超厉害？厉害！云舒是我们楚家最厉害的了，你呀，真是个小福宝。小月兰，你看你交的好女儿。云舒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不要以为你女儿有点小聪明，上我们家曼千在拜师宴上丢了好大一个人。像方大师那样大师，本该就是我们曼千的。但是我真的很想拜方大师为师。云舒妹妹年纪还小，以后肯定会有很多机会的。就仗着自己有点本事，又欺负姐姐，还在宴会上故意不给曼千脸面。你去跟他说，把方大师徒弟的位置让给他，作为给曼千的补偿。云舒拜方大师为师是他自己的本事，凭什么要让？凭什么？就凭这里是楚家。萧月兰，你可别忘了，就凭你那落寞家庭，嫁给我们楚家就已经算是高攀了。你要识相的话，就赶紧按我说的做，不然如何？楚文成，我跟你结婚只是为了完成父母的遗愿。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所以我在乡下忍气吞声，我没有什么。但是你不要得寸进尺。不许打我妈妈！是不是我一向不争，才让他们觉得好欺负？连累云舒这么小还要护着我。大人耻，你小孩别管，让开！楚文成，你怎么对我，我都可以忍，但是你不能这么对云舒。我要跟你离婚。妈妈这是终于开窍，不再对渣男抱希望了。离婚？萧月兰怎么会想跟我离婚？这么多年，不管我做什么，她不都是一直包容我吗？哎，弟妹啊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夫妻之间吵架那是常有的事儿，你拿离婚来威胁文成，这要传出去，还以为是我们楚家亏待了你。那你说的没错，你就是想威胁我。可你别忘了，云舒是楚家的孩子，你要是敢跟我离婚，你就永远别想再见到他。你不能这样。走。云舒，以前都是妈妈太傻了，总以为忍气吞声、不争不抢就可以获得安宁。但是现在妈妈明白了，一味的忍让只会让他们觉得你们好欺负，只会让他们变本加厉。云舒，妈妈以后会努力立起来，保护好你。虽然妈妈不再对渣爹抱希望是好事，但是也确实因此受到了不小的伤害。妈妈，你放心，你受的委屈我会加倍帮你讨回来的。奶奶，你有没有见效快的消肿药膏呀？哦，这好好的要消肿药膏干什么？你受伤了？是妈妈的脸上受伤了，现在只敢待在房间里面，不敢出来。去，把月兰给我带过来。是。月兰，你脸上的伤是怎么回事？是爸爸昨天晚上打了妈妈的脸都肿了，云舒好害怕。妈，我的脸是我自己昨晚不小心摔伤的，您别听云舒瞎说。妈妈，我没有瞎说。老夫人是楚文成亲妈，跟云舒到底隔了一层，不能让老夫人对云舒有所不满。她是我们现在唯一的靠山了。妈，楚文成这个混账，竟敢动手打老婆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楚家的脸都被他丢尽了。奶奶，爸爸让我把老师学生的名额让给曼千姐姐，但是我不想呀。什么？我怎么会有这么蠢的儿子？这名额是能让的吗？就算云舒愿意让，也不看看人家东方大师愿不愿意收。
奶奶，爸爸总是对曼千姐姐和伯母好。上次拜师宴上，爸爸还帮曼千姐姐教训我，他是不是不喜欢云舒呀？文成一直偏帮，再这么下去，岂不是成了霍家之源？而且这小叔子跟大嫂，要是真出点什么事儿，这楚家的生意可就完了。今天我宣布一件事儿，曼丽和曼千搬到西边北院住。妈，这不好好的吗？怎么让大嫂搬到别院去住呢？这主院又不是住不下。你大哥去世，你又正值年壮，你大嫂在你面前晃来晃去的，对你名声不好。妈，自从文心去世以后，我在楚家小心翼翼的，从不敢给您添麻烦。不知道您这是听了谁的闲话，这样误会我？是不是你们两个在妈面前搬弄是非，误会我们了？蠢货！奶奶现在正是怀疑你们的时候，你在这儿说的越多，奶奶的想法越坚定。这还用说吗？月兰脸上的伤啊，在这摆着的。我活这么大年纪都没有听说过楚家的男人打老婆。我那也只是一时冲动嘛。不必再说了，我这也是为了家族传承，这树大分支，家里只能留有一脉。他要是不搬走，你就带着老婆孩子出去过。算了算了，妈一向说到做到，现在真的气头上，说什么都没用。其实这样也好，搬到别院去，我跟曼丽的事就更不容易被发现了，省得在妈眼皮子底下，每次去找曼丽啊，都是提心吊胆的。嫂子曼倩，要不你们就听妈的话啊，别院那边安静又舒适，我也会经常来看你的。没用的东西，关键时候还不如我外面养的情人靠得住，人家至少不会扯我后腿。行了行了，别在这杵着了，来吃饭。还有一件事啊，我这年纪大了，是时候该在楚家的小辈儿中选一个继承人的问题了。这曼千和云舒的生日比较近，那1个月之后呢，他俩的生日宴一起举办。这1个月就是对他们2位的考察期。妈，这事不急，我刚继承楚家的生意，这继承人啊，可以以后慢慢培养嘛。你糊涂短视，亲疏不分，楚家要是交给你，离败落就不远了。而且，老夫人，楚少的肾部在失踪期间遭受过重击，往后在指示方面恐怕有所影响。这事文成估计啊，一半会儿接受不了，你们先替他瞒着。曼倩和云舒如今是楚家唯二的血脉，让你来培养，我可不放心。楚家是靠中医药起家的，你们2位各选一个中医药馆经营，1个月后我将看结果。毕竟你们2个的年纪小了点，可以向各自的妈妈求助，但是文成，你必须保持中立，不能向任何一方提供帮助。老夫人，方先生派人请云舒小姐去画室练画。别以为你不交出方大师徒弟的名额，我就没办法。哼，我最后还不是来了吗？我给方大师行个好啊！方大师啊，打扰你了。云舒呢，年纪比较小，性格比较顽劣。曼千是他姐姐，也是比较优秀的。楚先生这是想强迫我另外收徒？不是，方大师，我只是想让曼千在一边旁听，顺便照顾下妹妹。还有这次比试，别以为有奶奶一点偏心，你就能赢。二爸才是楚家下一任掌权人，就算继承人要在我们2个之间选，奶奶还是会先把继承人的位置交给二爸。所以呢，我劝你还是别白费功夫了。
因为最终的结果都一样。既然如此，那姐姐为什么要在这儿警告我呢？继续等着不就是了？你天真，按照奶奶的性子，既然能做出在小辈中挑选继承人的决定，那就说明她已经意识到了楚文成根本挑不起楚家的大梁。既然如此，那奶奶之后更有可能做出的选择，应该是把权力直接交给小一辈，而这才是我要把握的机会。老师，我画完了。云叔这画今天画的真不错。方大师，我来接云叔回家。他给我的感觉好熟悉，我应该在哪见过他？妈妈！云叔今天的任务完成的不错，不过如今时间还早，你来接他是有什么其他安排吗？对，我今天想带他去药材市场逛一逛，然后看看还有什么需要买的药材。我在药材市场那有些人脉，如果你们需要的话，可以帮你们引荐，有个内行人也能少走一些弯路。不用麻烦了，我们自己看看就好了。不麻烦，我正好有事去药材市场一趟，顺路。那好吧，辛苦你了。方大师，这是我画的画，你能不能看一下，有什么需要改进的？还行，继续努力。我们云叔的画倒是进步很大，这次老师帮的忙，是不是应该感谢一下？云叔在给老师画一幅画，就是你在拜师宴上画的画，比那幅画更有进步哦。好，云叔答应老师要画一幅更好看的画。真乖。那曼千，你在这里稍微等一下，你妈妈一会儿就来接你，好吗？我们走吧。楚云叔有方修齐的帮忙，肯定能在这次比试中占据优势。不行，我得想个办法。阿谦，今天你妈妈去商场还没回来，我走了接你。二爸，云叔妹妹和婶婶他们去药材市场了解行情了，就连方大师都帮他们引荐人脉。你也帮我联系一下药材市场的人嘛，要不然我就比不过云叔妹妹了。曼千啊，你奶奶可说了，考察期间我不能帮你们任何一个人，我要是帮你，被奶奶知道就不好了。不是二爸，我一直把你当亲爸爸看待，你现在连这点小忙都不愿意帮我，难道你也觉得我不如云叔妹妹？怎么会呢？啊，曼千，爸爸，你就帮帮我嘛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孝敬你的。你刚叫我什么？爸爸。是你妈妈教你的。看来曼千真是我跟曼丽的孩子，但这话可不能被其他人听到。我可以帮你联系药材市场，但你要注意，千万不要在你奶奶面前说漏嘴了。还有你叫爸爸这件事情，不能再让其他人知道了。好，走。少爷，您来了。这整个药材市场都是方先生家的。当然。所以云说，这里的药材你随便挑，不管你要多少，我都免费给你。老师，你对我真好，如果你是我爸爸就好了。小孩子口无遮拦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没事，小孩子玩笑吧。少爷，听说您要来，我们把这个月的账目都整理出来，您看是否要查验一下？要不方先生你先去忙吧，这里我们自己随便转转就好了，不用耽误你的事情。好，那我先去处理，有事你们叫我，我马上回来。
你怎么来了？曼丽有事要忙，要像曼千一个人，她又想来药材市场，所以我带她过来看看。楚先生，您订的药材已经准备好了，看在您的面子上，特意给您拿最好的药材，价格还给您打8折。云舒妹妹，是你先借用方大师人脉的，你这样就算最后赢了，也是胜之不武。云舒啊，你回来的时候我是怎么教你的？大家族应该同气连枝，手足间。云舒拜方大师为师，是他自己的本事。老师帮自己的学生又有什么问题啊？倒是你，我记得妈说过，考察期间要保持中立。可是你现在公然帮助曼千。爸爸，你不顾奶奶的话，偏帮曼千姐姐，我要去告诉奶奶。楚先生，你眼神怎么还是这么不好？每次都是抛了珍珠，选榆木，而且你这人品嘛，似乎也不怎么样。说好的公平竞争，却私下帮助，刚才还想对一个小孩子动手。这是我们楚家的家事，应该轮不到方大师一个外人来管吧？我是云舒的老师，我护着我的徒弟，天经地义。只有你所谓的家事影响到了云舒，那我就要管。老师，你真好，爸爸欺负我和妈妈，你却帮助我们。我从书上看到一句话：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。老师这个爸爸可比我的爸爸强多了。那是我们云舒这么可爱，对你不好的人，那才真是瞎了眼。云舒，走，我们去里面看药材，不要被无关紧要的人影响了心情。爸爸，你看云舒妹妹和方大师也太亲近了，他们俩看起来倒像是亲生的。是啊，方萧琪对云舒妹妹太好了。我对曼千好，是因为她是我亲生女儿。方萧琪呢？萧月兰，你最好别背叛我。千金放在哪？在这儿，没有。这呢，也没有。我记得上一世有人从这本中医书里研制出了特效药，对增强体弱孩童的免疫力很有用。要是能提前研究出来，这次的比试就稳了。赵姨，请问一下，除了书房，家里的书还会放在哪里呀？小姐，家里的书都会在别院书盒有备份。还是你好，不像楚文成那个木头，一点情趣都没有。丽丽，你最近都好久没来找我了，我还以为楚文成一回来，你给我给忘了。最近曼千正在跟那个野丫头在比试，我也是怕被他抓到把柄，这也是不得已的事儿。说起曼千，咱们什么时候再跟他摊牌啊？明明我才是他的亲生父亲，楚家那两个没用的，哪生得出曼千这么聪明的孩子？你急什么？博安昌在老夫人那儿的眼线告诉我，楚文成已经不能生了，而且他以为曼千是他的孩子。等咱们解决了那个野丫头，楚家呀就都是咱们了。真的吗？你可真是我的大宝贝。那个声音好像是楚云舒，也不知道他刚才听见了没。曼千，你黄叔叔来了，我刚才跟他在院子里说话，好像被楚云舒撞上了。什么？我最近不是让你老实点，少跟你的情人见面吗？我也不知道会这样啊，现在该怎么办啊？就算听到了，他也没有证据，谁会相信一个7、8岁小孩说的话？不过，咱们得先下手为强。
什么？你要我去抓奸萧月兰？曼倩，你是不是发现什么了？我在画室的时候，看见婶婶跟方大师走得特别近，婶婶也总是跟方大师谈天说笑，她也很照顾妹妹，对她好像跟亲生女儿一样。我该怎么做？等她生日宴那天，咱们找机会给萧月兰下点药，趁她神志不清的时候，你再去问她，不就什么都清楚？好，我帮你们。要想瞒住这件事儿，就必须得让楚云舒从楚家消失。可是你们正在竞争继承的位置，咱们一动手，老夫人就发现了。那咱们就从萧月兰身上下手，先给她泼上脏水，这样就算楚云舒说出你的事儿，咱们也只能说她是故意报复。好，小姐，您最近让我盯着楚家佣人有没有异动，还真被您给猜中了。有人买了能让人神志不清的烈性春药。果然就是这种肮脏的手段，上一世就是这样，这次我绝不会再让他们得逞。我这个最好看了，我这个才好看呢。那打打。云舒，万千昨天说了一句话，让我很是感慨。万千说，孩子的生日啊，就是母亲的受难日。他准备在自己生日宴之前呢，给自己妈妈先敬杯茶。你也多学学你姐姐，去给你妈妈倒杯茶。云舒妹妹，快点。她也知道。好啊。你怎么回事啊？没事的，二爸，再倒一杯就好了。兰丽，月兰，你们俩自己妈妈敬茶吧。妈妈，姐姐说孩子的生日是妈妈的受难日，所以我和姐姐应该先敬您和伯母一杯茶。爸爸，按照姐姐的说法，我应该也要敬您一杯。我帮你倒。谢谢姐姐。爸爸，感谢您把我带到这个世界上。怎么了？这客人到都差不多了，云城他们上哪儿去了？怎么不见一个人呢？时间到了，奶奶，要不我们去找婶婶吧？刚才看见婶婶去了你的房间，不知道要干什么。去了我的房间？一切都准备好了。等奶奶看到屋里的情况，楚云舒他们就完蛋了。混账东西！你们！
奶奶，你怎么了？你们赶快回去，快回去！奶奶，里面发生什么了？奶奶看起来这么生气，肯定是计划成功了。文云说：“我看你们母女这次怎么翻身。”妈，怎么回事？他在这儿，那屋里的人是谁？玉兰，妈妈，奶奶刚才在宴会厅上没看到你，所以过来找。妈，刚才有人说你为宴会准备的祖传玉镯落在桌子上了，别人拿你又不放心，要让我亲自去拿，所以我正准备去您房间找呢。但是半路又有人说为宴会准备的菜品不齐，所以就耽搁了一会儿。妈，是不是我太慢了，您等着急了？好大的胆子！你们竟敢在我的房间干出这种龌龊事儿！这楚家的颜面都让你们丢尽了！哎呀妈！事到如今，我就不瞒着你了。其实我跟曼丽是真心相爱的，曼青也是我的孩子。孽障，孽障啊！我怎么生了你这么畜生？月兰，是我们楚家对不住你，你要什么补偿我都满足你。可是，只有一点，你看在云舒的份上，替我们保全一下楚家的颜面。妈，我要跟楚文成离婚。月兰，我知道我这么说很无耻，可你要给他离婚了，那楚家的颜面怎么办？你说怎么办？今天宾客众多，我愿意隐瞒这件事情。等日后我会宣布我跟楚文成的感情破裂，所以才离的婚。但离婚协议必须现在就签。那云舒怎么办？发生了这么多事，云舒待在楚家我也不放心。不过云舒还是楚家的孩子，只要他愿意，我会每个月带他回来看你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云舒，走。妈妈，什么是离婚呀？离婚就是我跟爸爸不在一起生活了。但是云舒，就算不跟爸爸一起，我跟奶奶也会同样爱你的。妈妈，我刚才听爸爸说曼青姐姐是他亲生的，是不是因为这件事你们两个才要离婚的呀？曼青姐姐为什么会变成爸爸亲生的？因为爸爸和伯母做错了事，连累了曼千姐姐。但这并不是曼千姐姐的错，是妈妈自己的决定，是妈妈要离婚的。伯母跟爸爸做了错事？奶奶，我看伯母也跟别人做了错事，当时那个人也跟爸爸一样抱着伯母。妈，你别听一个小孩胡说，我怎么可能跟一个男人有关系呢？奶奶，我还听伯母对那个人说，曼千姐姐不是楚家的孩子，说等曼千姐姐当上了继承人，整个楚家都是他们的呢。王曼丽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你胡说！文成，你怎么能听信一个小孩子说的话呢？我对你的感情你还不清楚吗？曼青就是你的孩子，咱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怎么能怀疑我呢？老夫人一向注重楚家的声誉，绝对不会去做亲子鉴定。我只要咬死是那小兔崽子撒谎，就还有翻身的机会。妈妈的反应不对劲，太太心虚。难道我真不是楚家的孩子，不是二爸的女儿？不对，现在不是纠结这个的时候。楚云说，你就是嫉妒二爸偏疼我，故意在这儿胡说八道。我没有胡说，伯母真的跟那个叔叔说了，而且我还看到了那个人长什么样子，我可以把他画出来。我该怎么办？
现在我跟黄有明的事是瞒不住了，但是曼千血脉的事还有回旋的余地，绝对不能让曼千跟我一起被赶出楚家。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这个人我认识，他是青州剧院的黄有明，云舒根本没见过。妈，我承认我跟黄有明是有关系，但这不代表曼千是他的血脉呀。这可是你亲口说的。我没有说过，是你叫你女儿陷害我的，是不是？萧月兰，你能不能给你孩子积点德呀？不要再陷害我们曼千了。我知道你不想让我们曼千跟你女儿争楚家的位置，但你也不能叫你女儿这么陷害她呀。我没有，而且我也不会让云舒用这种手段做这种事。是，我是做错了事情，让你们抓住了把柄，但这跟我曼千有什么关系啊？她是无辜的。文成，曼千真的是你女儿，她从小就跟你亲近，喜欢跟着你，那是因为血脉的关系啊。妈，要不咱们先做个亲子鉴定？这世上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这做亲子鉴定的事儿一旦散发出去，这楚家的颜面还何保啊？哼，倒是有点机智，但是想把所有事都揽自己身上，把楚曼千给摘出来，没门儿。奶奶，云舒没有说谎，妈妈说过说谎是坏孩子，伯母明明说过这样的话，却在这里骗人，伯母是坏人。呀，云舒不哭，乖孩子，奶奶相信你，云舒没有撒谎。奶奶，你不能这么偏心，我也是你的孙女，你不能就因为楚云舒的一句话不认我了呀。文成已经很难再有子嗣了。如果曼千真是文成生的，那就是楚家唯二的血脉，确实不能轻易放弃。而且楚家培养曼千也花了不少资源。奶奶，云舒想起来了，伯母还对那个人说他在您这里有什么眼线，还说爸爸他不能生了，所以要收拾我，这样才能拿下楚家。什么？妈，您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叫我不能生啊？狄生姐，难道这是光彩吗？我怎么会有这么蠢的儿子？现在是说这些的时候吗？你先冷静一下。来人，把这2个人给我带到小佛堂去。妈，我求求你，你放过我吧！妈，我求求你了，奶奶，你放过我！妈。妈，月兰，你也看到了楚家现在的情况，云舒很可能是楚家唯一的血脉。送我老婆子求你了，能不能先带着云舒留下来？我给你保证，你和云舒在楚家不会再受半点委屈。云舒，你就忍心丢下奶奶一个人在这儿吗？果然，一旦知道楚曼千的血脉存疑，奶奶就绝不会轻易放我和妈妈离开。正好，我现在也没有离开的打算。妈妈，奶奶对云舒很好，云舒不舍得奶奶。好，云舒，奶奶就知道你是个有孝心的孩子。云兰，你看。妈妈，我会带你过上安宁生活的。但在这之前，楚文成和楚曼千母女俩的问题必须彻底解决。我绝不会让我们跟前世一样再任人宰割。老夫人，冰河都已经离开，有2少夫人的配合，没人发现异常。今天发生的事儿从头到尾都查清楚了吧？都查清楚了。问题出现在2位小姐敬茶的茶水里，里面被下了烈性催情药，买药的是2少爷身边的人。奶奶，要不我们去找婶婶吧？我刚才看见婶婶去了你的房间，不知道要干什么。妈，刚才有人说你为宴会准备的祖传玉镯落在桌子上了，别人拿你又不放心，要让我亲自去拿，所以我正准备去您房间找呢。今天月兰跟我说，有人引她去我的房间，是怎么回事啊？
那佣人是大少夫人安排的。哎，老二还不会蠢到给自己下药。今天这场闹剧啊，估计啊是个月兰准备的，但老二他们棋差一招，反中了别人的圈套。这件事恐怕另有人隐在其中。爸爸，按照姐姐的说法，我应该也要敬您一杯。我帮你倒。谢谢姐姐。爸爸，感谢您把我带到这个世界上。我这孙女儿可真是不简单呀，这小小年纪就智多近妖。妈，你是来问你子嗣情况吧？是。看看吧，看看吧。这个是你刚回来的时候医生给的诊断书。肾部遭到重击，气死已坏。我担心你承受不了这个打击，就替你瞒了下来。所以我警告你，楚家下一代的血脉很可能就剩下云舒了。你要是再敢做蠢事，别告我下狠手，收拾你。儿子明白。行了，你出去吧。哦，对了，你手头上工作呀，暂时先停下，还有家里面生意，你暂时别管了。妈，你这是要放弃我吗？今天这事儿，恐怕奶奶已经知道有我的手笔了。不过也好，既然楚文成已经暴露出自己的荒唐和愚蠢，那奶奶就该考虑更换楚家掌权人的问题。这时候展露出我的不同，刚好能承接上楚家权力的更迭。不过，想让奶奶彻底下定决心，恐怕还需要让她看到我现在处理家族生意上的能力。之前为竞争继承人准备的千金方，正好能派上用场。我愚蠢的爸爸呀，恐怕现在还在伤怀自身呢。让我想想，需要被安慰的爸爸肯定会去找妈妈，但是妈妈已经拿到了离婚协议书，对他彻底死心。等他碰壁后，恐怕还是会回到曼千母女俩的怀抱中吧。玉兰，玉兰，咱们再好好谈谈。我跟你没什么好谈的。玉兰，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你以前很温柔，也很有耐心，也会一直包容我。我知道是我做错事，也是王曼丽一直诱惑我。玉兰，你再给我次机会吧，啊！你知道我最近学到最深刻的一句话是什么吗？什么？礼貌是留给有教养的人，而垃圾就应该丢在垃圾堆里。出去！哎，玉兰，玉兰，玉兰！哎，原来你也是个趋炎附势、唯利是图的。当我是下一任楚家掌权人的时候，你对我那么温顺。现在我一失势，你这真面目就暴露出来了！我呸！
妈，对不住。没事，都会没事的。妈，你当时应对的特别好，我就是楚家唯二的血脉，他们不会把我怎么样的。妈，你老实告诉我，我到底是谁的孩子？你确实不是楚家的血脉，你爸爸叫黄永明，我在怀你的时候买通了医师，把月份报销了1个月，快生的时候故意跌了一跤，让他们以为你是早产儿。万一这件事情暴露，我们最后的保命符就没有了。妈，你记住，我就是楚家的血脉。如果二爸问你为什么我是黄永明的孩子，你就说你当时是为了稳住他，不让他把事情闹大，你知道了吗？知道了。那个医师呢？什么？就是你买通的那个医师。我当时怀孕的时候一直是找他做的检查，后来生产之后给了他一大笔钱，再后来他就离开了青州，回老家了。他老家在哪？不知道。这事儿多一个人知道，就多一份风险。你当时就应该直接把他灭口。我确实没想那么多。妈妈，我这么做也是为了我们俩的安全。现在这种局面，随时都有可能会暴露。爸爸，你救救妈妈吧，她只是一时糊涂，她已经知道错了。谁是你爸还不一定呢。文成，你也知道那些戏子为了红有多么不择手段，我这也是被他迷惑了，才被他抓住了把柄，不得不屈从于他呀。是啊，爸，我刚才已经问过妈妈了，我就是你的女儿。而你也了解的，妈妈她最疼我了，她不会跟我撒谎的。那云舒听你亲口跟那个戏子说，曼千是他的孩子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曼千猜中了，他果然会问。我这样说，只是为了稳住他，不让他把事情闹大呀。文成，咱俩这么多年的感情了。你也知道，如果曼千真的不是楚家的血脉，我怎么能瞒得了这么久嘛？也是，王曼丽一向没脑子，哪有这能力？反倒是楚云舒那小崽子心机深沉，现在妈都有放弃我培养他的念头了。爸，我知道妈妈做的是有辱楚家声誉，但是她毕竟也是我妈妈，而且你看在和她这么多年情感的份上，真的忍心舍弃她吗？曼丽确实比萧然柔顺多了，而且如果曼千真是我的孩子，那他就还有机会跟楚云舒争。等他们斗起来，我就能浑水摸鱼，重新夺回楚家的权利。你们现在这安心待着，我就想办法替你们救济。谢谢爸爸。小姐，夫人，您来了，快坐。哎，对了，王叔，咱们医药馆的生意怎么样呀？如今啊，生意好做得很，多亏有小姐和夫人撑腰，要不然我们往哪儿去拿这么好的药去？这搁以前呢，我们被楚家那些地段好的中药馆排挤，差点都撑不下去了。哎呀，王叔，这句话你已经说过好多次了。这做人得知恩嘛。不过还有件事，
就是小姐安排我们研究的那本书《千金方》，我和老李啊，到现在都没什么头绪。我们也找了其他的医生，都没看出什么来。唉，是我们没用，连小姐交代的这件事都办不好。哎呀，没关系，这次我来就是为了解决这件事情。你们猜这是谁？小姐的妈妈，楚家二少夫人。就别卖关子了，这是医药世家萧家的后人，医道圣手唯一的传人萧月兰，当然也是我的妈妈。妈妈，我今天晚上想跟你一起睡。我们云舒怎么啦？做噩梦了？云舒想和妈妈待在一起。妈妈，你嫁给爸爸以前的生活是什么样的？妈妈嫁人以前啊，妈妈以前呢是京大医学院的学生，妈妈的父亲是著名的医道圣手，萧家也是医道世家，当时妈妈也很厉害。医药世家萧家，天哪，难道是出了医道圣手萧雨孽的萧家吗？是。我从小仰慕雨孽先生，没想到竟然见到了雨孽先生的后人。哎，老李，你冷静点，别吓坏了夫人跟小姐。抱歉，我好久没有听到雨孽先生的消息了，有点激动。没关系，我也很高兴你们还能记得我父亲。记得，当然记得。学医的人哪有不记得雨孽先生的事呢？妈妈，外公在医学界很出名吗？雨孽先生精彩绝艳，独创的12道金针技法，上可与苍天夺生机，下可与阎罗抢命力，医道圣手，无愧于名啊！只可惜天妒英才啊！夫人，我这嘴真是欠打呀。无碍，毕竟你们说的也是实话。小姐的意思是，夫人能从千金方当中研究出你想要的东西？那么多厉害的医师都没有办法，我可以吗？妈妈，相信你自己，你可以的。可是我连你想要什么都不知道呢。我在一本书中看到一个人用千金方研制出一种药，说是可以让体弱的孩童补全生机，增强免疫力。可是方法早已失传，我们几个只好在千金方里重新找。妈妈，你就试试嘛，如果你成功了，就可以像外公一样救下好多人，哪怕是一时想不出来，我们也可以重新找人啊。好，那我试试。我们成功啦！夫人真不愧是雨孽先生的传人，这么快就研制成功了。我也就这点小本事吧。才不是呢，妈妈最厉害了。没错，只有1个月的时间，夫人就把失传的药方研究出了头绪，这可不是什么小本事。夫人的医学天赋绝对和您的父亲一样，是最顶尖的那批。真的吗？我也能像父亲一样，成为最顶尖的医者吗？没有朋
子曰：“有朋自远方来，何以乐？”于叔，妈妈还有一会儿就结束了，你要不要先去躺床上休息啊？妈妈现在很忙，云叔想在这里白吗？陪妈妈的时候还很长，你现在最主要的就是健健康康的长大。没有，没有。不要，不要！我们云叔怎么啦？做噩梦啦？快，别怕，妈妈在呢。太好了，妈妈，你没事。小傻瓜，梦都是相反的，妈妈当然没事了，妈妈一直陪着你呢。别叫我妈！我造了什么孽，生了你这么个儿子？妈，满千毕竟是我女儿，我要闭嘴！我看你是呀，被王曼丽给忽悠了，满脑子不清醒的东西呀。他说的话，你二话不说都信。云叔说的话，这证据都摔到你脸上了，你理都不理呀？云叔他才8岁，他能说谎吗？我是看着曼千长大的，所以才会对你这1个月的所作所为睁只眼闭只眼。但这不代表我就真瞎了，因为我看不出你的小心思。妈，我是冤枉的，我是想着，万一曼妮真的是我女儿，那她就是我们家所剩不多的血脉了。家里又只有云叔一个，到底不保险。妈，你想一想，万一被对手知道了，家里只有云叔一根独苗，那他的处境不就很危险了吗？这是这么想的？妈，我当然是这么想的了。云叔是我的女儿，有可能是我唯一的孩子，我还能害她？最好真是这样。爸爸怎么样？由我出马，这事当然能办成。真的吗？那我们岂不是很快就能出去了？让你们在这待1个月啊，是想让妈先消消气。现在呢，由我去替你们求情，妈自然会同意让你们出去了。那我们出去以后住哪儿啊？还是住别院里原来的房间。不过，不过什么？不过你以后啊，少出去抛头露面，有什么事情打个电话让别人送进来就行了。我，爸爸，那我呢？曼千当然能出去了。曼千，你别怪我，要怪就怪你妈跟人乱搞，导致你血脉存野，用你来吸引视线，分担风险，也算是你对楚家养育之恩的报答了。行了啊，你们在这再多住1晚，明天就可以出去了。曼千，你真厉害！如果不是你教我用话语引导楚文成，就凭他那脑子，还不知道
到什么时候能救咱们出去呢？妈，你先别着急高兴，这才只是刚开始。出了这佛堂，就不代表我们安全了。你说的对，虽然我们明天可以出去，但是我出不了楚家的门，而且按照咱们引导楚文成说的话，你也只不过是楚家立起来的一个靶子。女儿，你说咱们这样做能行得通吗？这是唯一能破局的办法了。只要能出去，就能找到翻盘的机会。小姐，这是怎么了？没事吧？云舒昨晚做噩梦失眠了，就没休息好。李医师呢？今天药材都到齐了，李医生这会儿正在仓库里核对呢。等李医师核对好了，我们就开始着手新研制的药。哎，小姐，先到这边休息一下。去吧，慢点啊。云舒，云舒，老师，你怎么来了呀？当然是来看看我小没良心的。这么久没见，你们把答应老师的事给忘了呀？当然没有。云舒答应老师要画一幅比送奶奶那幅更好看的画。老师，你跟我来。老师，这可是云舒花了好多心思才画出来的，你可要好好。哎，云舒，云舒，你怎么了？云舒，云舒怎么了？云舒，中医馆有没有休息的地方？有。夫人，要不我来？夫人，小姐这是忧思过重，又没有休息好，又发了高热。都怪我，都怪我这几天一直忙着中医馆还有药材的事情，没有顾看好她。夫人也不用过于担心，我们新研制出的药正好和小姐的病对症，那药的效果你也知道，小姐很快会好起来的。那有什么是我们现在能做的？如果什么也做不了，我们很难放心啊。那就麻烦夫人用沾了医用酒精的帕子给小姐擦擦额头和双手吧，帮小姐降温。我去准备。谢谢。好熟悉的味道，这是药茶，谁给你准备的？是的，老师，这药茶是我妈妈给我准备的。是你？什么？你记不记得金大后街，你救过一个腿部受伤的人？醒醒！哎，我
你就是那个受伤的人。当时我被仇家追杀，要不是你救了我，我早就失血过多死了。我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在找你，想要报答你的救命之恩。对不起啊，你当时脸被遮住了，我实在没有认出来你，害你找了这么久。能找到你，已经很幸运了。我相信那个时候，不管换作是谁，都不会见死不救的。我先给云舒降温。也是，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。啊，我来帮你。夫人，药来了。这是治疗发热的中药吗？哦，这是我们夫人从一书千金方里研制出的新药，在增强幼儿免疫力方面有奇效。增强幼儿免疫力，那造价应该很高吧？抱歉，是我冒昧了。没关系，我们这个药走的就是薄利多销的路子，就算造价被暴露出去，影响也不大的。是我们这一枚药的造价折合下来大概是10块钱，卖价12。体弱的幼儿按照情况轻重，大概是8到10枚，就能跟正常孩子差不多了。药效这么好，还这么便宜？药效这么好，还这么便宜？夫人，您真是人美心善。夫人，不知这药能否大规模生产？方先生需要很多吗？我是不会允许有人大规模的囤积这种药，然后肆意涨价。不是的，我没有这个意思。方家的背后有药企的门路，如果夫人想给新药找个靠山，把它更大范围的推广出去的话，我可以帮夫人引荐。真的吗？真的可以吗？当然，夫人，你也太小看自己的价值了。不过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药的价格岂不是很高？变高是自然的，但有我帮忙，绝不会变高很多。有药企的帮助，可以有更多的特效药帮助更多的人。妈妈，老师，你们在说什么？什么叫更多的人？没什么，你要是想知道，妈妈以后再告诉你啊。云舒，你现在感觉身体怎么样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啊？云舒现在好多了，妈妈不用担心了。好像是不烫了。方先生，这件事我想再考虑考虑。应该的，半个月后，我家的药材市场会举办一场药品交流展览会，到时候会邀请医贸协会的于会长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希望能在那之前收到夫人的回复。那我先走了。林叔，明天我去楚家看你。老师再见。满前，我们现在已经出来了，接下来该怎么做好？妈，你先别着急，我们在里面关了1个月，需要先了解一下外界的情况。你试着联系一下我们之前安插的眼线。好。云舒怎么样了？烧已经退了，医师说要多注意休息，然后注意饮食清淡。退热了好，你呀还得多照顾着点儿。我知道。妈，其实还有一件事，方医师今天去中医馆看望云舒，见到了云舒发热时吃的药，想要把它引荐给药企。就在半个月后，方家的药品交流展览会上。真的吗？哎呀，那是好事儿啊！你还担心什么呀？我研制这种药就是为了救助更多的人，
可一旦跟药企扯上关系，这价格就……你是怕价格太高，违背你的初心吧？是。哎呦，月兰，你还是太天真了。就算不搭上药企，像你这种低价效果好的药，在市场上也不会存活太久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种药啊，扰乱了市场，会侵犯到别人的利益，一旦大规模的散开来，会遭到众多人的围攻的。到时候就算搭上我们楚家，也护不住的。所以，这就是您为什么只让我在云舒的铺子里卖，不引进楚家其他中医馆的原因。所以说，跟药企合作，对推广新药来说，绝对是件好事儿。而且，方大师知道你的心思后，应该会为你争取，不会涨价太高的。方先生答应帮忙的，能得到这样的结果，已经是很好了。运气怎么这么好，居然通过方大师搭上了药企？不行，就真让他们母女俩赢了，咱们哪还有争的机会？万茜，你这么聪明，快想想办法啊！干脆一不做，二不休。人死了，就什么都没了。该怎么做？妈帮你。万茜，你能出去？等你见到给我开车的小陈，你就把这个手镯交给他，他知道该怎么做。你再告诉他一个时间，等时间到了，黄永明就会出现在本院附近的池塘边。你想做什么就告诉他，他会帮你的。曼丽，你是谁？别装了，爸。你都知道了？曼丽告诉你的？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。这一个月，楚家发生了很多事，我会给你慢慢解释。那两母女竟然把你们逼到这个地步！你来找我是需要我帮你做什么？我要你找机会把楚云舒母女俩全部送走，当然最好伪装成意外。曼千果然跟曼丽说的一样，聪明果决。妈妈，这个真好吃，你要不要吃一个呀？想馋吗？你替妈妈多吃点啊。肖医师在哪？肖医师，肖医师在哪？肖医师，我们是来感谢你的，你真是菩萨心肠，给我们的药又便宜又好用。是啊，肖医师，多亏有了你，要不然我家那小子还不定保不保得住呢。肖医师，这是老母鸡下的蛋，我妈特意让我拿给你的。你们不用这么客气的，治病救人是医师的本分。肖医师，我们嘴笨，不会说漂亮话，但是我们知道你是个好人，这些东西你就收下吧。是啊，你就收下吧。肖医师，你收下吧，不用收下吧，真的不用，一点心意，肖医师。收下吧，不用收下吧，不用一点心意，肖医师。不用，你们客气了。王馆长，李医师，你们帮我接待一下。哎，真不用，大家太客气了。我还想起来，我要去仓库核对一下药材，这里就交给你们了。好。哎呀，太客气，不用这么客气。哈，你敢取笑妈妈？小心我不给你小点心吃了。
不要嘛，妈妈，妈妈最好了。哼！哎呀，糟糕，走太急了，药材单子忘了。我去，妈妈就别给我点心啦。我去，妈妈就别给我点心啦。那好吧，那就给你一个见过世界的机会。好。收下吧，收下，大家太客气了。太客气了，太客气了，大家。谢谢，太客气了。小姐，怎么了？妈妈忘记拿药材单子了，我帮妈妈过来取。哦。哎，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后院仓库有人要害妈妈，妈妈有危险。开门！开门！救命啊！什么？老李，有人要害夫人，夫人有危险！有人要害邵医师，有什么用得上我们的？我们也去搭把手。后院，就在后院仓库。快走！分两人去抓人，剩下的赶快救火！妈妈，我要去找我妈妈。危险，宝贝。妈妈，你坚持住，妈妈。妈妈，你快醒醒，妈妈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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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妈，你终于醒了。幸好你没事。别怕，别怕，妈妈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妈妈，这次是有人故意害你，王叔已经去抓了。就是他，老实点。夫人，小姐，这就是关上门后放火的人，嘴巴硬得很，什么都没吐出来。不过今天来感谢夫人的人里有见过他的，知道来自黄家庄。黄家庄，姓黄。妈，我承认，我跟黄有明是有关系，但这不代表满倩是他的血脉呀。你认识黄有明？
我早该明白，只要楚曼千母女俩没被彻底按死，让他们寻到机会，就一定会出来作妖，故意放火。王叔，把他送到警局去。还有，你派人去黄家庄查查他究竟是谁，有没有亲人。小兔崽子，我杀了看来是有亲人了。王叔，顺着线索去查。是。走。糟了，一时生气，忘了在妈妈面前装乖孩子了。妈妈。楚云舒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从你回到楚家开始，我就一直觉得你不对劲。我以为是我敏感多想，但现在看来并不是这样。云舒，妈妈需要一个合理的解释。妈妈，我其实已经死过一次了。妈妈，事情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云舒，都是妈妈没用，是妈妈没有保护好你。妈妈，别这么说，你在我心里永远是最好的妈妈。你放心，以后妈妈会好好保护你，一直陪在你身边。我也是。对了，妈妈，这次的火应该是楚曼千他们两个搞的。大伯母在我画出画像指认他时，他说跟他在一起的那个人叫黄永明。他们都姓黄，确实很有可能。那云舒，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？顺着黄家庄这条线索继续查，能让那个放火的人开口指认是最好的。如果不行，看看他们还想干什么，想办法引蛇出洞。好。快！算了，哎呀，你们没事吧？哎呀，这中医馆怎么会着火呢？这上午王馆长派人来禀报的时候，可把我给吓坏了。是啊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奶奶听到消息的时候，担心的不得了。奶奶，有人要害我和妈妈，故意在中医馆里放火，想烧死我们。什么？这谁呀，这么大胆子？幸好王馆长及时赶到，不仅救了火，还抓住了放火的人。哦，那问出来没有？他为啥要放火呀？他什么也不肯说，所以我们最后把他递交给了警察局。奶奶，云舒好害怕，警局里的叔叔真的能调查出结果，把坏人都抓走吗？当然能啊，况且还有奶奶呢，奶奶也会派人去查。无论如何啊，一定要把这藏在幕后的黑手啊给他挖出来。云舒相信奶奶。好。难道真让文成说对了？楚家的对手盯上了云舒，可是不应该呀。他们怎么会知道？云舒可能是楚家唯一的血脉。好了，既然都平安无事了，就别说这件事了。妈，关于方家药品交流展览会的事情，住口！住口！有你这样当爹的吗？
也不关心自己的孩子，满脑子呀都是那钻营。滚！看见你就烦。这个老二，自从知道自己身体出问题后，这行事越发让人看不过眼。或许可以利用二爸的心思，挑起他跟楚云舒母女的矛盾。只要他们争斗起来，奶奶哪还有功夫查别的？怎么样，曼倩，他有没有把咱们供出来啊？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但是奶奶已经派人去查了，要不想办法遮掩，暴露是迟早的事儿。那我们该怎么办啊？想办法激化二爸和楚云舒他们的矛盾，让他们斗起来。要是放火这事儿真暴露，就把这事儿全推二爸身上。可是，自从生日宴之后，文成对咱俩的态度就跟以前大不一样了呀。想办成这事儿，难度有点高啊。想让二爸按照我们的想法去做，当然要往他的痛点上戳。他最在意的就是他在楚家的权位，而且他还一直疑心萧月兰和方修齐不清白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把事情往这两个方面引？我们可以说，萧月兰和方修齐合作推出一款新药，目的就是为了彻底架空他。要这事儿真办成了，楚家就真没他的落足之地了。这个办法好，楚文成肯定坐不住。明天我们就去找二爸。好。你们母女俩叫过来又有什么事？文成啊，我真替你感到不值。又怎么了？爸爸，还不是因为你昨晚提到的方家药品展览会的事。我走了之后，妈又说起这事了。奶奶昨晚跟婶婶说，等展览会顺利结束了，就让婶婶准备接手楚家所有的中医馆，而且什么？你只管说。而且奶奶还说，爸爸你难当大任，现在锻炼一下婶婶，也是为了以后给云舒妹妹铺路。他胡说，明明我才是楚家的下一任掌权人。他胡说，明明我才是楚家的下一任掌权人。爸爸，现在婶婶跟方大师走得很近，日后还会搭上药企。要是他们的新药真的推广成功了，可能会真的逼您给云舒妹妹让位。文成，难道你真的甘心在一个小丫头片子底下讨生活吗？你可是他爹呀，这不是倒反天罡吗？是啊，我为楚家劳心劳力这么久，竟然被个小丫头先占了套子。况且萧月兰那个贱人跟方修齐关系那么好，楚云舒是不是我女儿还不一定呢。有我把持住权力，才是对楚家最好的。爸爸，而且这一切的前提都是展览会顺利结束，要是不顺利呢？还是万千懂事孝顺啊，只要替爸爸分忧。云舒啊，今天我派人去别院盯着的人回来告诉我，今天上午楚文成又去找王曼丽他们母女了。他们凑在一块儿，会不会又在打什么坏主意？如今我们比较要紧的是那场药品交流展览会，如果他们想给我们使绊子的话，肯定会从这方面上下手。对，那我就提醒王馆长和李药师，
让他们加派人手看顾好为展览会准备的药。除了这个，你再让王叔找几个吃了新药好转的百姓，以防万一。对，就按你说的办。少爷，小吴啊，你去把这个药撒在参加展览会的新药上，然后去找人，在展览会结束之后去闹事，说吃了这个药会出人性命。少爷，少爷，这对我们楚家没有任何好处啊！少爷，万一老夫人那边知道，不会暴露的。你也不想你妹妹出事吧？此药名为养荣丸，从千金方中研制而来，不仅在增强幼儿免疫力方面有奇效，而且最重要的一点是，此药价格便宜，成本极低。修齐，你把这养荣丸当成这次展览会的重心，也该有它的过人之处，你不介绍下？于叔，这重点就在最后4个字上，成本极低。每枚造价10块钱，体弱的幼儿根据情况的轻重，大概会用8到10枚，就能变得和正常孩子差不多。当真？嗯。萧月兰，你的风光到此为止了。于会长，怎么回事？门口来了一群人，说是要找萧医师。萧医师，我去看看。方先生，不陪着一起去看看吧？万一会场上出了什么事，这可说不清楚了。我倒真是好奇了，走去瞧瞧。太感谢您了，您是我们的救命恩人啊！哎，你们就是帮萧医师推广养荣丸的人吧？你们真是大好人啊！什么？多亏萧医师心善，卖的药便宜又好用，要不然你再说一遍，你不该说这些字。你好好想想，该说些什么了？你干什么？萧医师卖的药就是好药，胡说！这药吃了明明会出人命的，你们怎么回事啊？我呸！萧医师医者仁心，你大庭广众污蔑萧医师的药，到底安了什么心？萧月兰，萧月兰，你玉叔，想必您现在心中已经有答案了吧？就知道什么也瞒不过你啊！萧医师，你这养荣丸价格亲民，药价也好，能研发出此药，你称得上功德无量啊！能尽己所能帮助更多的人，是我之所愿。好，好，我代表医贸协会正式与楚家签订养荣丸的长期供应协议。谢谢于会长。恭喜萧夫人。谢谢。萧月兰，这事没完。奶奶，您消消气，别把身子给气坏了。爸爸他应该也不是故意的。
爸爸，我们都等您好久了。妈，我回来了。跪下！妈，是不想跪啊？还是不认识这个人？跪下！这个混账东西，竟然让人在自家药里下毒！你心里还有没有楚家？妈，我只是一时糊涂。再说了，这不也没出什么事吗？住嘴！事到如今，你还不知道错吗？妈，你缓一缓，身体要紧。楚文成，你知不知道，楚家今天差一点败在你手上呀！楚家几代积累下来的名声啊，差点烟消云散。他家的信任攒起来难，要说毁掉，一次都完了。爸爸，今天要是有人吃了楚家的药，送了命，以后谁还会来买？谁还相信楚家？谁来担这个罪名？楚文成，今天你将会失去一切。爸爸，我知道你对我和妈妈在家里的掌权非常不满，但你也不能因此就想毁了楚家呀。妈，你别听他瞎说，我根本就没有这个想法。住口！你没有，你做的那些蠢事，哪一件不是差点毁了楚家？我念在云舒年幼，你又是我仅剩下的孩子，我一次次给你机会，可你呢，变本加厉呀！如今甚至能干出投毒的事儿。妈，我是被冤枉的，我是被冤枉的，是他们俩故意设计我，跟小吴他们是一起的。你还想狡辩？你还想狡辩？奶奶，这是不是你给小吴的？这是不是你的？你用小吴妹妹的性命来做要挟，逼着小吴来给药里下毒，这些是不是你干的？妈，不是的，不是我干的啊，这上面都不是我。对了，就是他，是他故意伪造的，他是故意陷害我妈。混账东西！我是老了，不是瞎了，是不是诬陷？我分得清楚。老夫人，是二少爷以我妹妹的命威胁我去投毒的，我做不出这种伤天害理的事啊！我妹妹，老夫人救救我妹妹吧！你快起来吧，你妹妹现在是安全的，你放心。求求你救救我妹妹吧！你快起来吧，你妹妹现在是安全的，你放心。谢谢夫人，谢谢夫人。你快下去看看你妹妹吧。是，谢谢老夫人。楚文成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从今天起，楚家的继承权跟你没有半毛钱的关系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啊，我是您唯一的儿子，这楚家不给我给谁呢？女子，你给楚家做的最大贡献，就是生了云舒这么个女儿。妈，你要把楚家给这个臭丫头，用不了你操心。凭什么？妈，我才是你唯一的儿子，他毛都没长齐，他凭什么取代我的位置啊？我才是你唯一的儿子，他毛都没长齐，他凭什么取代我的位置啊？楚文成，念在最后的母子情分上，我会把你投毒这件事给瞒下来。但是从今往后，你给我滚出国去，永不得回荆州。什么？
来人，把楚文成给我送出国去，永不得回国。妈，我是你唯一的儿子，你不能这么对我啊！妈，你再给我次机会吧，妈！楚文成，从此以后我们真的两不相干。奶奶，您别难过，我和妈妈会一直陪在您身边。奶奶，您别难过，我和妈妈会一直陪在您身边。妈，你还有我们。是我楚家对不起你们母女俩，这些年实在太委屈你们了。来人，老夫人，通知下去，召开记者发布会。从今天开始，楚云舒就是我楚家唯一的继承人。是。奶奶，云舒不会让您失望的。有你在呀，奶奶放心。老夫人，还有一事，警察送来消息，当初放火谋害夫人和小姐的人招了，背后指使之人是黄永明。黄永明是跟王曼丽有私情那个人？是，而且我们的人也查到，其中有王曼丽和……别支支吾吾的，快说。和曼倩小姐的手笔。什么？我真是瞎了眼了！你们这么两个白眼的，把主意打到我孙女身上来了。去，把他们给我带上来，立刻，马上！是。等等，妈，您不能再动怒了，您身体不好，要不还是先回去休息一下吧。月兰、玉书，你们放心，这次他们谁也跑不了，我一定会给你们一个交代的。奶奶，云舒知道，奶奶不会让我们受委屈的。奶奶，您先休息一下，我们送您回屋。妈，我回来了。云舒，别动。你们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当然是要了你们母女俩的命。楚云舒，要不是你抢走了我的一切，我也不会走到今天这一步。这一切本就不属于你。闭嘴！要不是你从中作梗，不会有人知道我的身份。是你，都怪你！别出声！再出声，我先杀了你！你们敢？我们都到今天这一步了，还有什么不敢的？楚云舒，你给我去死吧！你找死！别伤到我妈妈！妈妈，楚云舒，现在这一切都应该是我的，楚家也是我的，给我去死！住手！你们来，云舒！奶奶，放开我！你们放开我！你闭嘴！你来，云舒，你们没事吧？没事了。老夫人，现在这两个人怎么办？报警！不要！我们接到报案，有人涉嫌谋杀。就是他们，他们俩找人故意纵火。警察同志，这是证据。你们被逮捕了。走。奶奶，你不能让他们抓了我们！我是你的孙女，你从小看着我长大的，你不能让他抓我！闭嘴！都怪我瞎了眼，白养你这个白眼狼！放开我！楚云舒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云舒、月兰，你们没事就好。都怪我之前呀太纵容他了，才闹到今天这一步。妈，这不怪你，都是我不好。不过我们一家能够在一起，比什么都强。好。
今天有云叔最喜欢吃的鸡块哦，快来！来啦！哎呦，慢点慢点，别摔着了。哇！哎呀！妈，给你尝尝。你别光顾着照顾我，你也吃啊！傻笑什么？快吃！来，妈妈，现在的生活真好，以后的生活呢，就会越来越好。快吃快吃。